朝鲜党魁金正恩突然访华，意味着冰冻数年的中朝关系有所恢复，但似乎双方依然互相戒备。日媒披露，金正恩出访前亲自下令向中共增派大量间谍。日本产经新闻4月2日报道，朝鲜侦察总局近日下达指示，增加收集中共政府以及企业情报的谍报人员数量。此举是为了更有效地提前得到中方情报，争取中共支援。消息称，根据指示，朝鲜又派出了数十名间谍，伪装成企业相关人士潜入中国。除了监视中共政府和企业之外，主要任务还包括获得资金和情报线人。据多名专家指，目前在中国活动的朝鲜工作人员已高达数万人。前美国空军情报将校3月27日称，据朝鲜多名政府相关人员透露，这次增加人手是金正恩的命令，而且确认命令是3月17日至27日之间下达。而据官方报道，金正恩访华行程是3月25日至28日。除了增派间谍之外，金正恩此次访华破例不带军方高层，其专列进入中国后让中联部部长宋涛等高官随车做人质，也似乎显示了朝鲜方面对北京的不够信任。日经新闻网4月2日刊文称，金正恩担心美朝峰会谈崩会导致美军打击，因而转向北京寻求靠山。同时，中共内部有人质疑习近平的朝鲜政策几乎一无所获，因此习近平也迫切同意了金正恩的求见，以免在朝鲜问题上被边缘化。不过，有韩国学者判断，中朝此次会晤后，双方就朝核问题的分歧依然存在。据中共官媒报道，金正恩在北京再次表态无核化，但同时提出了美方难以接受的阶段性、同步性弃核方案。韩国外交部政策咨询委员、韩国外国语大学教授康俊荣接受海外中文媒体采访时表示，中方报道通稿中只有朝鲜弃核方案，但没有提及北京一贯主张的双暂停及双轨并行，以及六方会谈谈判朝核问题，这显示中朝并未就此达成共识。金正恩结束访华两日后，3月30日，在美国主导下，联合国安理会再次推出了对朝鲜的严厉制裁决议，北京仍然没有投否决票。朝核问题背后，涉及中美朝三方之间的复杂博弈，而这三方博弈又与中共政局密切相关。中共十九大前，朝鲜密集进行核挑衅，其中多次与习近平当局的国内外重大活动同步，搅局意味明显。而中共江派与朝鲜金家一向关系密切。曾有台媒分析，朝核问题突然激化，涉及习近平与党内反对势力的鏖战，可能影响十九大人事布局。如今十九大已过，但围绕朝核问题，习近平、金正恩和中共党内反习势力之间的博弈有可能仍将继续。朝鲜领导人金正恩3月25日至28日访问中国。日媒披露，金正恩乘坐特别列车返回朝鲜时，连接中朝的铁桥周围一度被封锁，气氛紧张，沿岸的住宿不让入住，以防恐怖袭击。日本经济新闻报道，3月28日上午，朝鲜劳动党委员长金正恩结束对中国的访问，乘坐特别列车经中朝的边境城市丹东返回朝鲜。28日清晨6时许，金正恩乘坐的这辆十多节车厢的绿色特别列车到达中朝边界河上的鸭绿江大桥附近，响起了火车咔哧咔哧驶来的声音。列车靠近边境之际，拉响了汽笛，驶入朝鲜。报道说，在列车通过之前的当天凌晨，大桥周围约600米处禁止人员和车辆进出，道路被使用铁栅栏封锁，禁止进入区域部署了大量警察，列车通过后警戒全部解除。文章说，边界和沿岸的住宿27日就一律不能入住。一名酒店的工作人员告诉记者说，中共警方告知称，尤其是朝鲜人不允许入住，目的是防止有人针对列车实施恐怖袭击等活动。朝鲜领导人金正恩3月25日至28日对中国进行了非正式访问。金正恩离开北京返回平壤后，中朝双方才发布了金正恩访中的消息。据韩国媒体 NK 报道，25日丹东当地公安局在车站周围开始进行设置蛇形路障的训练，当晚上22时起封锁了车站及连接朝鲜与中国的鸭绿江大桥。20至40分后，金正恩的专列火车驶向沈阳。消息人士称，该专列到达四天前，鸭绿江大桥周围一直有看似朝鲜军方的船只停留。朝鲜前领导人金正日2011年乘列车通过丹东车站时，朝鲜军队也曾对鸭绿江大桥进行了监视，现在与那时候的气氛十分相似。据报，金正恩本次访中所经之路都采取了严密的保密措施及道路管控。大陆民众说，金正恩26日抵达北京当天，北京封路致不少民众上班迟到，并有数十班列车延误。金正恩在北京下榻的钓鱼台国宾馆附近，满布大批警力。金正恩的车队经过天安门广场附近时，有大批武警摩托车护送，道路一度封锁。
金正恩在其父金正日2011年底突然病亡后上台，六年来血腥统治朝鲜，包括朝鲜二号人物金正恩的亲姑父张承泽被处决，流亡海外的金正恩的同父异母哥哥金正男被暗杀，令朝鲜民众不满情绪日益高涨，朝鲜普通民众及外交官员出逃事件激增。据日媒东京新闻去年四月披露，2016年朝鲜有人试图炸毁金正恩专列，但由于知情人的告密导致事件流产。近日由美媒披露朝鲜领导人金正恩访华的细节及内幕，称中联部部长宋涛等中共高官在中国境内铁路线上全程陪同金正恩，有拉去当人质的味道。此外，金正恩的妹妹没跟着一起访华，以防万一金正恩在中国出事，他妹妹在朝鲜可主持大局。金正恩结束访华3月28日回国后，大陆官方报道称，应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邀请，朝鲜劳动党委员长、国务委员会委员长金正恩于3月25日至28日对中国进行非正式访问。3月29日，由美媒披露金正恩访华内幕与细节说，金正恩专列25日抵达中国境内丹东时是稍作停留的，当时中联部部长宋涛、辽宁省委书记及领导班子等全部在丹东火车站迎接，其中宋涛、陆东福、李进军三人更是上了专列，护送金正恩一直到北京。当天下午，金正恩专列到达北京站后，中共政治局常委王沪宁在车站迎接，然后在王沪宁陪同下，车队直开钓鱼台国宾馆，一行人在钓鱼台稍作休整后，车队再出发，直奔北京大会堂，习近平在那里迎接金正恩。报道说，欢迎金正恩的仪式是在大厅里，气氛非常诡异，感觉像是出席葬礼一样，说明中方想遮掩耳目，搞成秘密访问。27日上午，金正恩去中关村看科技展，然后习近平在钓鱼台养元斋午宴为金正恩饯行。饭后，习近平夫妇送金正恩到养元斋门口，王沪宁送金正恩去火车站，然后宋涛、陆东福、李进军三人又上了金正恩的专列，把金正恩送到丹东。报道说，三人从丹东上火车到北京，再从北京上火车送金正恩回丹东，这很不寻常，据推测应该是朝方要求的，金正恩怕在中国境内火车被炸。金正恩的专列是那种比较老的绿皮车，一进中国马上就会给民众发现，很难掩盖行踪。报道说，但车上有中方的高级人员，那中方就会有所忌惮，所以金正恩要宋涛等人全程陪同，有给金正恩拉去当人质的味道。此外，金正恩这次访华的安保有自带的朝鲜安全人员和中方的安全人员，朝方的安全人员佩戴金日成、金正日双人大头红色徽章，中方的人员佩戴蓝色的三角状徽章，王沪宁这类官僚则佩戴红色三角状徽章。报道说，中方的安保人员在外围，朝方的在内层，有些戴红色三角章的中方官僚也被朝方的保镖挡在外层，不让靠近金正恩，说明金正恩对中方的人还是不太信任。另外，金正恩的妹妹金宇正也没来，这是防止万一金正恩在中国出事，他妹妹在朝鲜可主持大局。此次是金正恩2011年上台以来首度外访，在四天的访问行程中，陪同金正恩的包括其夫人李觉主、朝鲜劳动党中央副委员长崔龙凯、外相李永浩等多名朝鲜高层官员。在这之前，中朝关系还呈现冰封状态，朝鲜对北京的怨恨几乎达到顶点，甚至骂中国是千年宿敌，而习近平也曾经毫不掩饰地表达对金正恩的讨厌。川普就任总统后，多次施压北京加入对朝鲜的国际制裁行动。去年，北京表面上支持了联合国对朝鲜实施的更严厉的制裁，导致中朝关系进一步冰封。去年9月起，在朝鲜的内部文件开始咒骂中共叛徒、帮凶，还骂中共当上青蛙就忘了自己曾经是蝌蚪的时候，不讲良心和信义，并威胁中共将为自己所犯下的过错付出惨痛代价。中共十九大后，金正恩拒绝接见习近平特使，但金正恩借2018年新年贺词之机，向韩国总统文在寅示好与韩国改善关系，并及韩国总统文在寅牵线绕过中共，向美国总统川普提出会面的意愿。而此次金正恩秘密访华时间点正好选在他与美国总统川普会谈之前，法广引述法国多家媒体的看法报道说，川金会让北京似乎被边缘化了，而金正恩突然秘密到访中国，显然让中国置身于外交博弈的中心。不过川普对朝鲜已经有防备，在川金会来临之前，川普除了提拔鹰派博尔顿担任美国侯任国家安全顾问之外，还提拔蓬佩奥担任新的国务卿，两人均对朝鲜提出会谈的诚意表示怀疑，并在过去一直倡导推翻金家政权。朝鲜党魁金正恩25日至28日对中国进行了非正式访问，会晤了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外界对中朝谁主动促成这次会晤看法不一。朝鲜官媒报道，金正恩在北京欢迎会致辞中明确表示，是朝鲜提出了这次访华要求。3月28日，
中共新华社有关金正恩访华的通稿报道，金正恩在26日北京大会堂欢迎宴会的致辞中说，在朝鲜半岛形势空前巨变的情况下，他本着推动半岛和平稳定、继承和发展朝中有益的愿望，对中国进行了快速访问。金正恩的这种措辞似乎在暗示这次访华是出自朝鲜意愿。而朝鲜中央通讯社有关这次晚宴讲话的报道中，金正恩更明确提到，习近平和中方领导欣然接受朝方访华建议，短期内为保障访华而付出诚意和关怀，令他深受感动。金正恩的说法似乎与此前曝光的信息暗合。26日金正恩访华消息传出时，就有中共大外宣引述北京消息称，大约一周前，中共外交部和朝鲜驻北京大使馆相关人员破例举行了全体会议。26日当天，最先爆出金正恩访华消息的韩媒也称，与朝鲜铁路相连的中国丹东火车站早在一周前就设置了一个巨大的监壁，以遮掩由朝鲜开来的列车。据朝鲜官媒报道，中共中联部部长宋涛专程到丹东迎接金正恩。而大陆网络消息显示，从丹东到北京，金正恩专列所经之处一路交通管制，其中葫芦岛市交通一度瘫痪。综合各路消息，很可能是大约3月20日或稍早前，由朝方提出了访华要求，然后中方迅速安排运作，促成了金正恩这次紧急不公开访问。不过，从中方如此紧急安排金正恩访华行程来看，北京也认为这次会见有相当的紧迫感。当然，朝媒强调中方接受了金正恩的访华要求，也可能是向外界展示自己在中朝关系上握有主动权。相应的，中共党媒回避这段内容，也可能是有意消除这种舆论影响。今年元旦，金正恩向韩国释放了有意与韩国会谈的信号。据日媒报道，今年年初，金正恩也曾求见习近平，但北京给出的答复是，见一面的前提是半岛无核化。如果日媒消息属实，金正恩所称中方欣然接受的，可能是朝鲜几个月前的访华建议。果真如此，对这次会晤采取主动的可能还是北京。从外界的分析来看，中朝都有促成这次会晤的迫切需要。因此，无论是谁先提出要求，双方可能都是一拍即合。有关金正恩访华的目的，有几种猜测。有分析称，是为了挑拨中美关系，以便浑水摸鱼；也有评论指，是顶不住美方的制裁和军事压力，祈求北京在朝鲜与美韩谈判时为其撑腰。而北京迫切会见金正恩的意图，最大的可能是担心美朝单独会谈，自己在朝鲜问题上会被边缘化，因此逼迫金正恩进京，给朝鲜提出必要的指导。还有一个可能是打出朝鲜牌，以缓解中美贸易战的压力。值得一提的是，3月28日，金正恩结束访华返回朝鲜，次日韩国政府就宣布，韩朝首脑会谈将在4月27日进行。换句话说，很可能是金正恩见过习近平后，才和韩方敲定会晤日期。这似乎显示，在金正恩心目中，中朝关系还是放在韩朝关系、美朝关系之前。日媒称，金正恩访华说明北京对朝鲜仍然有相当大的影响力。而双方在此次北京会晤中再次强调中朝团结，可能给对朝最严厉制裁的局面带来不利影响。据中共官媒报道，中朝此次会晤达成了半岛无核化的共识。而美国总统川普对这次会晤表示乐观的同时，也在推特中重申维持对朝最大的制裁和压力，并且使用了不惜代价一词，似乎也是在对平壤或者包括北京发出警告，并再次强调美方解决朝核问题的决心。世界门新闻网 mnewstv.com 为朝鲜。28日清晨6时许，金正恩乘坐的这辆十多节车厢的绿色特别列车到达中朝边界河上的鸭绿江大桥附近，响起了火车咔哧咔哧驶来的声音。列车靠近边境之际，拉响了汽笛，驶入朝鲜。报道说，在列车通过之前的当天凌晨，大桥周围约600米处禁止人员和车辆进出，道路被使用铁栅栏封锁，禁止进入区域部署了大量警察。列车通过后，警戒全部解除。文章说，边界和沿岸的住宿27日就一律不能入住。一名酒店的工作人员告诉记者说，中共警方告知称，尤其是朝鲜人不允许入住，目的是防止有人针对列车实施恐怖袭击等活动。朝鲜领导人金正恩3月25日至28日对中国进行了非正式访问。金正恩离开北京返回平壤后，中朝双方才发布了金正恩访中的消息。据韩国媒体 NK 报道，25日丹东当地公安局在车站周围开始进行设置蛇形路障的训练，当晚上22时起封锁了车站及连接朝鲜与中国。朝鲜党魁金正恩突然访华，意味着冰冻数年的中朝关系有所恢复，但似乎双方依然互相戒备。日媒披露，金正恩出访前亲自下令向中共增派大量间谍。日本产经新闻4月2日报道，朝鲜侦察总局近日下达指示，增加收集中共政府以及企业情报的谍报人员数量。此举是为了更有效地提前得到中方情报，争取中共支援。
消息称，根据指示，朝鲜又派出了数十名间谍，伪装成企业相关人士潜入中国。除了监视中共政府和企业之外，主要任务还包括获得资金和情报线人。据多名专家指，目前在中国活动的朝鲜工作人员已高达数万人。前美国空军情报将校3月27日称，据朝鲜多名政府相关人员透露，这次增加人手是金正恩的命令，而且确认命令是3月17日至27日之间下达。而据官方报道，金正恩访华行程是3月25日至28日。除了增派间谍之外，金正恩此次访华破例不带军方高层，其德鸭绿江大桥。20至40分后，金正恩的专列火车驶向沈阳。消息人士称，该专列到达四天前，鸭绿江大桥周围一直有看似朝鲜军方的船只停留。朝鲜前领导人金正日2011年乘列车通过丹东车站时，朝鲜军队也曾对鸭绿江大桥进行了监视，现在与那时候的气氛十分相似。据报，金正恩本次访中所经之路都采取了严密的保密措施及道路管控。大陆民众说，金正恩26日抵达北京当天，北京封路致不少民众上班迟到，并有数十班列车延误。金正恩在北京下榻的钓鱼台国宾馆附近，满布大批警力。金正恩的车队经过天安门广场附近时，有大批武警摩托车护送，道路一度封锁。金正恩在其父金正日2011年底突然病亡后上台，六年来血腥统治朝鲜，包括朝鲜二号人物金正恩的亲姑父张承泽被处决，流亡海外的金正恩的同父异母哥哥金正男被暗杀，令朝鲜民众不满情绪日益高涨。朝鲜普通民众及外交官员出逃事件再次推出了对朝鲜的严厉制裁决议，北京仍然没有投否决票。朝核问题背后涉及中美朝三方之间的复杂博弈，而这三方博弈又与中共政局密切相关。中共十九大前，朝鲜密集进行核挑衅，其中多次与习近平当局的国内外重大活动同步，搅局意味明显。而中共江派与朝鲜金家一向关系密切。曾有台媒分析，朝核问题突然激化，涉及习近平与党内反对势力的鏖战，可能影响十九大人事布局。如今十九大已过，但围绕朝核问题，习近平、金正恩和中共党内反习势力之间的博弈，有可能仍将继续。朝鲜领导人金正恩3月25日至28日访问中国。日媒披露，金正恩乘坐特别列车返回朝鲜时，连接中朝的铁桥周围一度被封锁，气氛紧张，沿岸的住宿不让入住，以防恐怖袭击。日本经济新闻报道，3月28日上午，朝鲜劳动党委员长金正恩结束对中国的访问，乘坐特别列车经中朝的边境城市丹东返回专列进入中国后，让中联部部长宋涛等高官随车做人质，也似乎显示了朝鲜方面对北京的不够信任。日经新闻网4月2日刊文称，金正恩担心美朝峰会谈崩溃导致美军打击，因而转向北京寻求靠山。同时，中共内部有人质疑习近平的朝鲜政策几乎一无所获，因此习近平也迫切同意了金正恩的求见，以免在朝鲜问题上被边缘化。不过，有韩国学者判断，中朝此次会晤后，双方就朝核问题的分歧依然存在。据中共官媒报道，金正恩在北京再次表态无核化，但同时提出了美方难以接受的阶段性、同步性契合方案。韩国外交部政策咨询委员、韩国外国语大学教授康俊荣接受海外中文媒体采访时表示，中方报道通稿中只有朝鲜契合方案，但没有提及北京一贯主张的双暂停及双轨并行，以及六方会谈谈判朝核问题，这显示中朝并未就此达成共识。金正恩结束访华两日后，3月30日，在美国主导下，联合国安理会